新鲜嘅消息来欣赏亚洲天团5月天巡回演唱会，抢回来到咱台湾。拜六桃园嘅野球场头一场特别嘉宾，邀请到因嘅老朋友孙燕姿，因为阿信过去捌参加创作孙燕姿经典嘅歌曲《第一天》，拄啊好符合桃园场头一天起歌嘅意思。这个上台马上就热情叽叽叫。 配合演唱会头一场开唱，做伙唱有名的歌。第一天，亚洲天团5月天孙燕登来台湾，头一个特别嘉宾请到好朋友孙燕姿。 甲真款温柔，改做查甫对唱。孙燕姿佮专工配合阿信，规身躯拢穿乌的，身材皮肤拢保养甲真好，看袂出来已经是2个囡仔的妈妈。你是不是每次呢那个演唱会一结束或一下通告，回家就住在冰箱里面冰起来？敷衍。嗯，对，藏起来敷衍。一点都没有变。有啦。有哈。肚子变很大。肚子变很大。对。我看看。喂。 亏孙燕姿保养的方法是不是就是带伫冰箱内底？老朋友见面讲一个停袂落来。你没有 IG 吗？我本来没有的，我是被那个周杰伦强迫用。我也是被逼的，他们都说杰伦吗？没有，就公司的，就是说要跟着年轻人的那个部分。伫台顶讲的甲唱的拢同款精彩。孙燕姿嘛只有机会宣布，要伫明年6月办出道20周年演唱会，和真侪歌迷拢真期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